为我国最有名的两位导演张艺谋、冯小刚的一举一动都受到了很多人的关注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张艺谋与冯小刚的孩子也已经长大成人，出落得亭亭玉立。然而或许是因为出生在富贵家庭的原因，冯小刚与张艺谋的女儿都不是让人省心的主，每一个都能让人愁破了脑袋。张艺谋的女儿叫张默，是张艺谋与前妻所生。或许是因为没有给女儿一个健康的家庭，张艺谋对于这个女儿十分的疼爱，以至于张默性格很是骄纵。虽然也是个聪明的主，在国外哥伦比亚大学建筑系、伦敦大学电影学院都有着不错的成绩，然而他在上大学的期间喜欢上了一位美国的花花公子，这让张艺谋强烈反对，但一点用没有。张艺谋在女儿的坚持下也没有多说些什么，只是让她注意好自己。然而没想到没几年就出事了，美国老公原形毕露，不仅对着张默经常辱骂，甚至脾气上来了还会对他拳脚相对，最后忍受不了的张默这才在张毅要求下离开美国。不过或许是喜欢上了外国人，张默在不久后又找了一个外国人，这个老公还行，两人过的日子还算幸福甜美。在平日里我们都知道冯小刚是什么样的人，他的女儿冯思雨会成为什么样子似乎也是可以预料的，因为是天生的纯恶劣儿童。冯思雨很小就受尽了众人的关爱，在冯小刚的金钱攻势下，冯思雨的病情很快就被治好。也正是因为这场病，让冯小刚把女儿看得十分重要，经常性的不要工作也要陪她。朝夕相处之下，一些陋习也被女儿所继承，就像上土年纪轻轻就有了很大的烟瘾，所以网友们也说上梁不正下梁歪，大人的一言一行都会让孩子学习。不过冯小刚的小女儿还是挺乖巧懂事的，或许正应了那一句俗言，小女儿多保守，大女儿多开放。